接下来我们要跟各位讲 class three 就是下面包上，一般我们要把上面拉出来，我们怕它会太飘出去，下面呢一般都太直，所以拉进来又更直，所以我们希望下面的牙根能够进来，因为你会用一个勾勾拉个像你一样这样，只要你这样一拉，下面就越来越平越直立，上面的呢就越来越飘出去，因此为了对抗这两样东西，我们上面用 low tone， 下面用 high tone 或 standard， 让有结石不卖下面的 high tone， 他们有执照，所以你就用 standard break， 所以它会产生上面越来越斜出去，下面越来越重，所以我们上面统一选择用 low tone 的 break， 尤其是这个 case 又不白，因为不拔牙的 case 要把这些牙齿挤进去的，它会飙出来，好像这里。所以我下了一个结论，哪时候用 low top breaking 呢？不拔牙而有一点乱，硬要把它塞进去，这些牙齿它会太飙出来，所以你应该选择 low top breaking。所以 class three require low top breaking。On upper, high top breaking on low， 为了要对抗 class three 的橡皮筋，你越拉它会越直，所以需要有 high top breaking。它的橡皮筋拉完就这样，所以越拉它就越直一些。所以在这里面，你会发现下面的牙齿 low 的一跟二并没有 high top breaking， 那怎么办？于是想一个办法，我们可以把这两个 low tone 负十一的翻过来，倒过来就变正十一的，左边的左边，右边的右边，不能混乱啊！这样清楚了吗？啊，比方说这个，你也可以把它倒过来，每一个都把它倒过来，它就变成不同的属性，就变多，所以你要灵活运用。也就是说，你在一开始你就很清楚的知道你未来会有哪些副作用，怎么克服这些副作用，可以达到你要的结果。我们 Roshi 在两年前、曾经投了一篇稿，说 Onco 没有出下面的矫正 High Tone 矫正器怎么办呢？我们只要把 Low Tone 矫正器倒过来粘就好了。哎，我觉得这个相当实用啊！也就是说，本来假如是负十一度的 low tone， 你把这根矫正器倒过来，它就变成正十一的 high tone， 就是这样用。二到五啊，三是有 high tone， 所以三不是问题。那你可能要问，为什么三有 high tone？ 打一个问号，为什么三它有制造 high tone？ 下面。一二就没有，因为在某一种情况下，三都要统一用 high tone， 是哪一种情况下？就是下一次我要跟各位分析的。好，所以这就是一个 low tone 的 breaking 打过来就变 high tone。如果这样的 tone 还不够，第二个方法是什么？选一条矫正线，是有 tone 的矫正线，叫做鬼 tone 的。所以我们三个方法，第一个方法选择适当的矫正器，第二个方法选择普通的外耳，还有第三个方法是什么？很重要，其他。所以你毕业了。那么永杰给你的这个普通的外，它叫做二十度普通外，它会有1925或162两种 size， 这两种 size 里面上面又跟34mm 或38在这里。34在哪里？34在这里。他告诉你什么叫34呢？34是 Lateral Incision 到 Lateral Incision 这个宽度，一般34指的就是下面或者是上面牙齿比较小颗，所以自己这样去。所以你在选择 Retop 的 Wire 的时候也要知道这件事，就是
34是小颗牙齿，38是大颗牙齿。所以如果我要给 TOP 做一个结论的话， High TOP 一般用在 Extraction 而没有 Lock， 拔了牙齿又没有 Lock， 一拉进来牙齿会烂掉，所以不需要用 High TOP。 如果是不拔牙而 Lock， 要硬把它排进去，它会变成它飙出去，所以你应该要选择 Low TOP。 这两个是我今天跟你讲的结论。那这两个东西啊，我们曾经在杂志上都已经 NTO 都已经发表，你可以到那个 website 去 download。 这有一个口诀是拔牙而不乱用 High TOP。 以前啊没有请这个看，然后就变成拔牙而不乱用 High TOP， 不拔牙又乱用 Low TOP。 徐林，这个文法有错，你要在这边加一个看法哦，加一个看法以后大家就不会再错了。但是还是有例外哦，永远有例外，所以这就是整个把结论很完整的涵盖在里面。拔牙又不乱，这个牙齿必然会太平，所以你用 High TOP。 不拔牙硬把它塞进去又乱，硬把它塞进去它这牙齿一定会飙出去，所以事先选用 Low TOP， 让牙根也跟着出来。那我们怎么决？我们怎么知道这个是 High TOP 或 Low TOP 呢？这厂商很聪明，厂商已经在上面都帮你标示，如果是红色的，表示很激动，血脉奔张，血脉是红色的，所以是 High TOP。如果是绿色的呢，是 Low TOP， 天天天满就是正常，就是 standard。 好，所以我再跟各位归结，什么叫做 High TOP Breaking？ High TOP Breaking 要做什么呢？ High TOP Breaking 就是把牙根要压进来，牙冠要出去。这种用在什么呢？用在拔牙而不乱。什么叫做 Low TOP？ 哪时候用 Low TOP Breaking 呢？就是把牙冠要压进去，牙根把它弹出来。哪时候用？不拔牙